魔術男是用魔術來包裝一個愛情的三個愛情故事。那我在戲裏面才的角色呢就叫 Wing， 就在名牌二手店裏面做一個售貨員，就在戲裏面會暗戀一個魔術師和被一個送外賣的男仔追到，就會發生一些戀情出來。阿 Wing 這個角色他很想快點大個，其實他是一個小孩子，就是小孩女樣，跟住可能拍過很多次拖啦，咁可能對男仔好失望啦，直至到佢遇，即係佢原本好憎魔術嘅，即係一開始個戲開頭表達咗，咁到慢慢佢被 LEGO 感動到之後，就開始，其實我睇到個角色轉變係佢開始去進入 LEGO 嘅世界。看他那個開心、有趣、快樂的世界，發覺原來他找回他自己，原來他是一個受女咯。其實拍攝的過程辛苦的，但是得到的快樂和友情是難得的。但是拍完23、24日之後我開始對演戲產生興趣，我開始去研究為什麼自己會演到那場戲，對於演員或者情緒或者一種電影的世界是究竟是什麼一回事，或者電影的製作，或者看很多戲啊，跟著開始找自己的看法，開始了解自己，我覺得那個是我人生上面一個很大很大的轉變。首先我覺得我未準備好去做一個歌手，因為我覺得做一個歌手不是一件兒戲的事，不是說你說想唱歌就想唱歌，你對音樂有沒有認識啊？我承認我對音樂是沒什麼認識的，即雖然我有情感想表達，但是我未準備好的，但是曾經有想過，但如果是會出唱片的時候都不會是這一年內發生的事。其實我自己就沒什麼 plan 的，咁都係講緣分，遇到個角色或者劇本自己中唔中意，或者香港演員太多啦，劇本又太少，好多競爭可能未必步步都揾你。但係當後來我自己諗到一個方法，就係嚟安慰自己，或者係一個睇法，就係我對待演員呢個工作係一世嘅，咁我係想慢慢演。咁我唔想觀眾咁快體驗我，咁我就慢慢做，一年俾一部你，咁你就唔會體驗我啦。體驗啊，係啦。